专家介绍，慢阻肺通常会误认为是哮喘、肺气肿、慢性支气管炎等类似的疾病，但慢阻肺主要强调气流受限及胸闷气短、呼吸费力这方面的症状。慢性支气管炎主要是咳嗽、咳痰症状，如果每年咳嗽3个月以上，连续2年以上就可以诊断。肺气肿主要强调肺形态改变，包括气腔扩张、气管结构破坏等。与慢阻肺类似，哮喘也是一种气流受限的疾病，但哮喘的气流受限具有明显的可逆性，患者在不发作时基本正常，这一点与慢阻肺不同。专家强调，慢阻肺的早期症状容易被忽略，肺功能检查是诊断慢阻肺的金标准。通过肺部影像检查，也能够明确长期咳嗽、咳痰和呼吸困难等症状的发病原因。除了结合它的病史，真正能够诊断慢阻肺的所谓金指标，就肺功能检测。肺功能检测，我们主要是有一种指标叫用力肺活量，我们截取第1秒的吹出来的气量，和它的预测值相比，如果达到一定的下降的比例，我们就可以诊断慢阻肺。目前还没有药物或手术能根治慢阻肺。慢阻肺治疗目标为减轻当前症状，防止疾病进展，防止急性加重。建议患者长期规律用药，千万不可自行停药。目前以慢阻肺为首的慢性呼吸疾病已经与心脑血管病、恶性肿瘤、糖尿病与代谢性疾病等一起，被世界卫生组织共同列为全球4大慢病。慢阻肺的危险因素主要包括吸烟、空气污染、职业暴露等，其中吸烟是慢阻肺的最大风险因素。慢阻肺是一种不能根治的慢性疾病，随着急性加重的次数增加，肺功能逐渐减弱，出现气短加重，严重影响中老年患者的预后和生活质量，造成沉重的医疗负担。目前公认吸烟是慢阻肺的最大风险因素，且吸烟量越大，吸烟年限越长，开始吸烟年龄越小，慢阻肺发病风险越高。统计显示，至少95%的慢阻肺患者是吸烟者，吸烟者中约有10%至15%会患上慢阻肺。戒烟是慢阻肺防治的重要环节。烟草当中呢，有很多的有害物质，包括尼古丁，都会造成气道的一个慢性的炎症。这种慢性炎症的损伤呢，长年累月，吸烟越多，时间越长，那么患慢阻肺的这个概率就会越来越大。